牛排。麻辣大馒头，辣椒太呛了。三个馒头，干饱。开饭，羊脑。
可乐鸡翅，这个是老爷们儿牌，好吃吧？嗯，我尝尝。我妈，是我炖的吗？太香了。是你炖的。老香了，五花肉，Hello， 今天吃大肠头、大骨头、松花蛋，还有辣白菜。这肥油没停劲，全是筋啊。这更香啊，
脱骨大牛蹄啊，今天吃肉，好吃。一点也不油腻。再来口小苹果。大肘子皮，宝宝们啊！今天全是皮。
哎呀妈，有愿意吃皮的不？太辣了。今天继续吃上古神器。就爱这一口。呛到，
满满胶原蛋白。软软烂烂的，吃一顿五花肉来了，造就完了啊。留下双击，关注，再走。